我是 Alva， 欢迎回来。今天和大家分享我最近在 Hermes 买的 A-Lin 的包，很小的一款包包，非常的简洁，是装在这么大小的一个盒子里。这个包装呢，我已经拆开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大盒子的包装吧。它就是装在一个这个看起来就纯白的其貌不扬的一个盒子里，它就很简单就可以打开的。它这个地方有一个爱马仕的 logo 呀什么的。这个大盒子的外面呢是用塑料袋装的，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包装吧，就不像 LV 或者是 Prada 他们的这种盒子呢是密封的，是你要把它撕开它才可以看到里面的东西，就感觉可能就更加的 secure 一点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打开看看吧。我好像很久都没有做爱马仕的开箱了，我上一次做还是在2年多前的时候，然后我看到我上次的那次的影片嘛，然后跟现在比起来胖了很多，然后脸圆了很多，感觉真的岁月是把杀猪刀啊。就是一打开就闻到那种皮质的味道，还蛮重的感觉。它是一个 bi color， 然后它下面呢这个颜色要浅一点，袋子的这个地方的颜色就是要深一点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收据。它收据呢，一边是有这个就是价格的这个，然后是个 receipt， 另外这边呢就是写了一些它 return 的 policy 啊什么的。它的颜色就是 rose purple， 这个应该就是那个玫瑰紫的一个颜色，然后这个呢是一个海葵紫，还有这个应该是一个小说明什么的，然后里面有各种语言如何保护和存放。这个包包呢，它就看起来非常的简洁，然后感觉很经典吧，你就什么时候背它这个样式都不会过时。看一下里面，这个颜色我当时在官网上看图片的时候我就非常喜欢嘛。它在英国的官网就是最近一直有出这个 A-Lin 的这个包，各种颜色的。之前有看到有天蓝色的呀，还有一些棕色呀什么的，都没有下手，就直到我碰到这个颜色吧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紫色就应该是我的包包，因为像紫颜色，你平常穿衣服的时候，就感觉，对于我这种黑黄皮来说，就特别的不衬肤色嘛，所以我就很喜欢，就拿一些配饰啊，然后有这个颜色，因为我本身就蛮喜欢这种颜色的。所以当时我看到这个颜色之后就一激动了，就是把它给买下来了。它这个袋子呢就是有点长，就挺长挺细的那种袋子，我觉得就是个子不高的话入这款包包就要慎入，因为它这个袋子实在是太长了，所以这个袋子一定要想办法就是把它弄短一点才可以背。如果是很介意它袋子很长的话，这款就要慎入。它这个皮子手摸起来就非常非常的柔软，超级柔软。它是那种米勒的小羊皮，这个米勒小羊皮的全名呢叫维纳斯米勒，它是一种非常柔软的小羊皮，它一般呢就是用于手套。它的特点就是越用越柔软，就是摸起来真的非常的舒服。时间用久的话，它的皮质更加的柔软，而且会形成你想要它形成的那个样式。所以我觉得最好就是你不用的时候放在一边，还是保留着它里面的这个泡沫，然后放在里面可以把它的形状给撑出来。它这个袋子呢就是非常的硬，这个材质我觉得是应该是一个小牛皮，它这个应该是
两种材质混合在一起的，一个是米洛小羊皮，然后这个呢是一个 Swift 的这种小牛皮。它这个圆弧形的这个 shape 的感觉是要比我之前买的 LV 的它那个要做工稍微好一点。侧面也是这样，就很简单的一款，上面写的有这个 Hermes 的这个 logo Paris， 然后里面看一下，它也是这个很好看的这种玫瑰紫色。这个颜色我觉得配一些比较深层啊，像黑色啊，或者是中深 neutral color 的衣服，背它应该都会蛮好看的。这个袋子我要想办法把它弄短一点，要不真的是完全不能背。因为我背上身的话，这个包包就在我胯以下的地方，真的是蛮长的。我感觉这个包至少要160以上吧，才可以考虑它能够背到一个正常的位置。然后我把这个给取下来了，它之前是在我另外一款包包上，你可以看到它还是蛮皱的，你知道吗？一直在我另外一个包包上的手柄上取下来之后，我是想说放在这个包上，想办法能把这个袋子做的短一点，因为斜背的话真的挺长的，单肩背的话这个包完全没有办法背，实在是太长了，所以看一下怎么把它稍微的弄短一点吧。我也不知道可不可以做到，因为我觉得如果它没有办法给它弄短的话，我感觉这个包我可能还要退掉，因为它实在是太长了。好看是好看啊，但就是没有办法好好的背出去，你懂吧？弄好了，费了9牛2虎之力。只有这样子的话，可以把它当个腋下包来背吧。我让给你们看一下。如果是这样，我觉得也不错啊。我觉得反正它可能用丝巾的话，我觉得应该可以做出不同的造型吧。我自己还要考虑一下，就怎么弄比较好。我觉得这样弄也是挺不错的。这款包我真的觉得它的缺点就是它这个实在是太长了。如果是个子矮的话，这款包包真的可以完全 pass 掉。如果是用这个丝巾的话，我觉得可以做成不同的造型，还是可以的。真的非常的柔软，很喜欢。这款我觉得你不能用你的手指甲，如果手指甲这样弄上去就会有印记，因为它这个皮子实在是太软了。好啦，这就是我今天要和你们分享的这款包包啦，希望你们还喜欢我的分享。我之后呢会出一个今年买的精品包的合集，然后再会和大家搭配一些衣服，然后试背给大家看吧。那今天就是一个简单的开箱分享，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给我点赞，然后也希望你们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按下方的小铃铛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都有美好的一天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